恶毒女人为了一己私欲破坏了人家13年的婚姻，她以怀孕为名要求男人每天陪着她，还设计将男人的原配妻子赶出公司。如今终于成功得到了渣男，渣男此时正满心欢喜地等待做爸爸。然而女人的财阀老母亲却非常讨厌渣男的妈妈，她感觉那个女人实在是太穷酸了，还做过洗车工酒吧女。如果她的女儿没有怀孕，她绝不要跟那样的人做亲家。她也不想想他们母女是怎么把渣男抢到手的。 现在还在这里藐视人家的老母亲，他的恶毒女儿此刻正挽着渣男的手向上元的餐厅走来，而金希此刻也在上元的店里帮忙。尚美上来就指责金希太心机，为什么要在他弟弟的店里面工作？金希让他小点声，不要吵到客户，他只是在工作而已。上美见金希如此强硬，便故意坐下来要求金希给他倒杯水。金希无所谓，倒就倒。俊浩这时闯进来，一把拉住金希。 金希才不想跟渣男有半点关系，上元也及时跑出来阻止了俊浩。俊浩一见，瞬间醋意大发，他说他还是金希的老公，有权跟他单独说话。既然这样，金希就跟他走一趟。这可把尚美气坏了，他要求上元马上开除金希，他无法容忍这个女人出现在他眼前，好像他是受害者一样。上元则直接拒绝了他，回到家，俊浩要求金希立马辞职。金希才不会管渣男的感受。 他自己的生活自己做主，很快尚美就接到了俊浩的电话。他说今天晚上不能陪尚美了，他要在家里面安慰金希。尚美的心情瞬间跌入谷底，他让朱大成继续跟拍俊浩。很快俊浩就发现了这个男人，他一把抓住男人，问他是谁指使的。男人当场将尚美供了出来。俊浩立马找到尚美，问他这么做的理由是什么。尚美也不隐瞒，他说他感觉王金希就是在装可怜博同情，他不想让俊浩为这个女人分心。 所以他派朱大成将金希从超市赶出去，俊浩问他这样做是不是为了成全尚元和金希，尚美真的很冤枉，他也没有想到会是这样的结果。俊浩让尚美以后注意一下自己的言行，不然他只想要肚子里面的孩子，并不想要尚美这个女人。随后便气愤的离开，尚美只感觉一阵腹痛，很快便瘫倒在地球上。医生说真的很遗憾，她成功流产了。尚美无法接受这样的现实，她处心积虑的算计，没想到竟然是这样的结果。 随后便伤心地回到公寓，他要求俊浩立马来看他。然而俊浩却并不想见到他这张脸，他认为他现在还是金希的老公，他必须和尚美保持距离。尚美伤心的泪流满面，女人终于被这复杂的世界上了一课。回到家，他就痛哭不已，不明所以的老母亲以为他得了产前抑郁症，还说要帮他装修儿童房，让他提前感受一下做母亲的快乐。然而尚美却不想听了，他让妈妈先出去，他想休息一下。 躺在床上，他依然泪流不止。这时，尚元走进来问姐姐为什么要雇佣朱大成干那种下三滥的事情。尚美说他只是针对金希而已，跟弟弟毫无关系。尚元对姐姐真的很失望，抢了人家老公还不停的迫害人家，到底要到什么程度才会停手呢？尚美让弟弟不要说了，现在他真的很难过。尚元继续说，他说金希来他这工作只是为了抚养夏天而已，姐姐为什么就不肯放过他呢？面对尚元的好言相劝，尚美不想听了。 他只想一个人安静一会，隔天，尚元就带着亲手做的饼干来金希的娘家做客，热情好客的娘家人非常喜欢他，一家人开心的谈天说地。然而，很快俊浩的夺命连环 call 就打过来，他生气的问尚元是不是去了金希的娘家，尚元大方的承认，俊浩要求他赶快滚出来，他才是金希的丈夫，尚元才不想搭理他，直接挂了电话，继续和家里人聊天，场面温馨而快乐。俊浩实在是受不了，又找到人家餐厅。 他要求尚元马上开除金希，尚元直接拒绝了他。他认为金希有工作的权利，既然你已经抛弃他，为什么还要干涉他在哪工作呢？不管是他韩俊浩还是姐姐朱尚美都没有资格剥夺金希工作的权利。这个靠怀孕上位的新晋女终于流产了，但她并没有告诉男人，她依然恶毒地迫害男人的原配妻子。她要求男人将原配赶出韩国，让他彻底消失在地球上。她再也不想见到这个女人。然而男人绝不允许她碰心爱的金希。 这让尚美更加气愤，她本以为男人会为昨天的决绝离去感到内疚，没想到男人现在满心满眼依然是王金希这个女人。她问男人选择她只是因为她怀了男人的孩子吗？其实这也不用问，俊浩就是为了亲生孩子而来。俊浩不想回答他，但是他现在不能陪尚美了，他必须回家陪老婆孩子。说完便起身离开。俊浩的举动让尚美痛苦万分，他知道如果他现在告诉俊浩他流产的事，俊浩会立马离开他，他必须想办法立马和俊浩结婚。 然后再慢慢告诉他流产的事情。没想到他的财阀老母亲也同意女儿的决定。很快，尚美就给俊浩打电话，他说他目前因为压力太大，所以有流产的征兆。
他希望俊浩马上和金希离婚。俊浩当然不愿意，本着能拖一天是一天的意思继续拒绝他。然而女人却让他做最后选择，如果不希望孩子出事的话，就立马迎娶他朱尚美。他的老父亲也要求俊浩快点和原来的家庭断绝关系，他希望俊浩不要再和夏天联系。俊浩也当场向财阀岳父表决心，他说他只认尚美肚子里面的孩子，在他眼中夏天只是一个可怜的小朋友而已。等他的亲生孩子出生后，他就再也不会见夏天，只会象征性的给点生活费。随后他便来暖心的向尚美道歉，他希望尚美能心情愉悦的生下他们的宝宝。此时傻男人根本不知道他梦寐以求的宝宝早就没有了。他希望尚美换家医院，尚美当然不会同意，他必须到那个能为他保密的医院假装产检。然而尚美依然担心万分，他知道他骗不了身为医生的俊浩，他必须马上跟这个男人结婚。为了达成他不可告人的秘密，他又来收买朱大成，他让男人去举报金熙收养夏天的事情，他们夫妻马上离婚了，根本就没有收养的条件。身为小混混的朱大成都感觉尚美实在是太过分了，可怜的金熙好不容易有了夏天这个孩子，难道连这点天伦都要剥夺吗？不过质疑归质疑，为了票票他还会按尚美的意思办事的。很快福利院的人便来到了金熙的家，俊浩也知道了这事，他第一时间就猜到是尚美干的好事。준호씨사람을뭘로보고그게무슨소리야아이병을왜못해내가제보했어두사람이혼할거라고두사람이혼한다는것만밝혀지면그즉시아이분리조치시킬거고尚美的恶毒计策把老妈都惊得一愣一愣的，她真不知道这样维护女儿伤害无辜的金熙到底会不会受到天谴。金熙也为此来到了尚美家的豪宅，她直接跪在地上请求心机女放过她。福利院可能会调查尚美，她希望尚美能发发善心成全她和夏天的母子情，不要说出实情。然而可怜的女人无论如何也想不到这一切都是拜尚美所赐，她又怎么可能帮她呢？很快金熙就失去了夏天的抚养权，金熙紧紧地搂住儿子，他绝不要和夏天分开，夏天也哭着说他要和妈妈永远待在一起。然而工作人员却劝说金熙冷静些，不然会让可怜的春天受伤。随后他们便耐心地劝说金熙暂时放开孩子，因为他的条件根本不适合领养。然而最终金熙还是失去了夏天的抚养权，这让他气愤万分，他问尚美为什么要将他逼到绝路，尚美却大言不惭地说都是金熙的错，谁让他霸占别人的老公不放呢？既然这样，金熙就一定不会让尚美得逞，他一定会缠着俊浩不放的，他绝对不会跟俊浩离婚，夏天是他活下去唯一的支柱。现在尚美也剥夺了他的未来，一片昏暗，那么尚美也别想拥有俊浩。尚美则认为金熙疯了，这个恶毒的女人根本不想想是谁在咄咄逼人，金熙就是疯了又怎么样，他决定跟尚美斗争到底。面对尚美抢走人家老公又抢走人家孩子的事情，他的老母亲没有半点羞愧之心，他认为他的女儿只是为了爱情而已，没有什么可抱歉的。他决定立马为尚美和俊浩举行婚礼，这让所有善良的人都感觉这对母女太恶毒了。贪婪的女人意外得知富家女为了嫁给她穷酸的儿子竟然使用了假怀孕这种下三滥的手段，这让她顿时喜出望外，她认为搞钱的机会来了，于是要求亲家母给她买个大房子，不然尚美就别想跟俊浩结婚。她的无理要求让夫人真的很气愤，但是她还是强忍着怒火将尚美叫了回来。她问尚美到底要怎么办，他感觉这个女人就是耍手段想要钱而已。其实此时的浩妈虽然很想要钱，但良心还没有完全泯灭，他感觉俊浩很可怜，就算抛弃金熙跟尚美结婚也无法拥有自己的孩子，于是他问俊浩到底想不想回到金熙身边。俊浩感觉妈妈很奇怪，为什么要问这样的问题，他现在只想跟自己的亲生孩子在一起，尚美怀了他的孩子他就想跟尚美结婚。贪财的老妈又说了一堆废话，始终没有将事情告诉俊浩，因为他真的很想要尚美送给他的大房子。这时金熙带着夏天也走了进来，浩妈一把搂住夏天，他感觉很抱歉没有给孙子一个完整的家。见此情景，金熙也不得不将实情告诉孩子，他说他们母子会暂时分开一段时间，等妈妈忙完手头上的事就会接夏天回家，小小的孩子真的不想跟妈妈分开。其实金熙又何尝不想跟儿子待在一起，只是此刻他们不得不分开，母子二人抱在一起痛哭。很快就到了真正分别的时刻，金熙的娘家人都来送可怜的孩子，他们让孩子不要怕，这里是夏天永远的家，夏天很快就可以重新回家。孩子也非常懂事的跟家人们告别。随后金熙又带夏天来跟上元道别，孩子说他很感谢叔叔经常为他烹制美食，他会永远怀念这个味道。上元则塞给孩子一包饼干，这是他刚刚亲手为孩子做的，他说夏天吃了这个就会永远幸福。很快金熙就将夏天重新送回福利院，他非常担心儿子一个人在这里会孤单，小大人强忍着泪水让妈妈放心，
他一定会照顾好自己，希望妈妈早日来接他回家。就这样，母子二人忍着剧痛分别了。回到家里，金熙就和俊浩吃了最后的一餐。吃完这顿饭，他们就是陌生人了。两人内心百感交集。吃完了这最后的一餐，俊浩决定将房子留给金熙。虽然他无法弥补对金熙精神上的伤害，但物质上他想补偿一些。金熙欣然接受，他也有权利拿这些，这是他奋斗了13年的家呀。商量好事宜后，他们就来到法院领了离婚证。俊浩说他真的想不到13年的夫妻说分就分了。金熙感谢俊浩13年来的照顾，虽然他们以这样的结果收场，但13年的婚姻过程他还是感觉很甜蜜很怀念。就这样彼此带着对方的祝福重新踏上了征程。和金熙分开后，俊浩就来到了和尚美的爱巢。尚美的内心非常激动，他终于如愿地拥有了俊浩这个渣男，他想喝杯香槟庆祝一下。他们约定明天一早就去试婚纱和礼服，以后他们要做一对令人艳羡的甜蜜夫妻。在尚美的眼中，俊浩这个渣男无比珍贵，而可怜的金熙望着空荡荡的大房子难过万分，但不管怎么样他都要活出个样来给心机女看。于是他丢掉了送给俊浩的嫁妆手表，从此他要踏上崭新的人生路。第二天，尚美就和俊浩来试婚纱，心机女穿上那件代表纯洁的婚纱开心万分，工作人员夸奖她身材好，怀孕四个月依然小腹平平。心机女只能立马打断工作人员的话，然后和傻男人甜蜜合影。试完婚纱，俊浩就以财阀女婿的身份来到豪宅，一家人欢欢喜喜地迎接美好的未来。丈母娘看女婿越看越喜欢，她以后就喊俊浩为韩女婿。此时的画面讽刺万分，心机母女笑得那么甜蜜。这时尚元也忙完了一天的工作返回家中，尚美希望弟弟和俊浩化干戈为玉帛，以后俊浩就是尚元的姐夫了。见此情景，尚元也不想扫姐姐的心，不管怎么样他都祝福姐姐姐夫百年好合，以后他会慢慢跟俊浩和解的。很快尚美就和俊浩举行了隆重的结婚典礼，尚美希望他们以后好好过，有多困难就有多幸福。俊浩对尚美的付出很感动，他跟尚美保证他以后一定会当一个好爸爸好老公的。话说渣男的话能信吗？尚美自己都不会信吧。随后他们便来见婆婆，婆婆埋怨新媳妇不叩拜，儿子却说老婆怀孕不方便跪下来，婆婆感觉很讽刺。为了让婆婆快点闭嘴，心机女直接奉上大礼，贪财的女人一见当场闭嘴。可怜的金熙此刻正在上元的店里打工，她想努力学习制作美食，以后她要靠自己的双手自食其力，她知道这世上只有自己是最可靠的。然而即使这样，尚美的老妈也不肯放过她，她要求金熙马上滚出上元的店。金熙才不想按她的要求做，她现在没头没墙，只是靠本事生活，凭什么一直要受心机女一家人的制约。美妈感觉金熙明明就是故意接近上元然后刺激尚美，金熙认为她想多了，她是不会辞职的，她的人生她做主，别人无需多言。既然这样，美妈决定毁掉上元的店，她绝不允许金熙靠近他们一家人。很快她就派人来上元的店里找麻烦，他们故意将虫子放进菜里然后拍照，金熙和上元被她迫害的站在了舆论风口上，店铺前期的广告都被电台撤了下来，店铺也无法开张，因为两人每时每刻都要接大量的辱骂电话。上元真的想不明白到底是谁要害他。金熙立马想起了美妈的话，他笃定就是这个女人要背后搞鬼，于是他来质问美妈为什么要这样做，为什么连条活路都不给人留。美妈说她是一个干实事的人，早就警告过金熙，如果金熙为上元考虑就马上离开他儿子的店。金熙依然不受他的威胁，他不会离开，如果美妈再敢来犯的话，他就将实情告诉上元。他的话让美妈很担心，一旦上元知道这事的话，一定会对他这个妈妈恨之入骨的。他跟尚美商量，决定暂时放过上元的小店，目前当务之急是怎么把流产做得天衣无缝，不但不能被俊浩知道，还要让他感觉很内疚，最好同时把王金熙彻底赶出局，这是难不到心机女。他再次找到金熙，然后说了一些难听的话刺激人家，金熙不想跟他浪费时间转身就走，心机女又拉住人家，然后假装摔倒流产嫁祸，一气呵成。然而他无论如何也没想到，上元因为担心他，跟着救护车来到了医院，结果发现根本没有流产一说，但他为了姐姐的颜面并没有当场讲出实情。俊浩听说尚美流产的事情心疼万分，他将女人搂在怀里不停地安慰着，尚美故意表现得楚楚可怜，他说都是金熙害他失去了孩子。俊浩气愤地找到了金熙，他质责金熙恶毒，为了报仇竟然对一个没有出世的孩子下手。아니야준호씨당신때문에내아이가잘못됐던사실이야。俊浩的话让金熙非常内疚，傻女人真的认为自己害死了尚美的孩子，她真的不知道要如何赎罪，她没法在上元的店铺里面工作了，她必须引咎辞职。另一面，知道实情的浩妈劝儿子调查真相，
金熙绝不是那样的人，他不想让善良的金熙背黑锅。而俊浩认为金熙是否背黑锅并不重要，重要的是尚美因为他而流产，浩妈急得团团转，又不敢讲出实情，因为他收了尚美很多票票，他必须要为尚美保密。很快俊浩就为此喝得酩酊大醉，竟然瘫倒在马路上。内疚的金熙发现了他，他本能的去扶俊浩安慰他，然而尚美却直接给了金熙一嘴巴。尚元问姐姐疯了吗，明明心里有鬼还欺负老实人，他要求姐姐快点道歉，尚美当然不愿意。金熙说应该道歉的人是他，他真的不是故意让尚美流产的。尚美则理直气壮地说金熙是猫哭耗子假慈悲，不管怎么样他都是因为金熙流产的，他的本意就是要让金熙一直内疚下去，从而消失在所有人的视线里。然而知道实情的尚元却一直在安慰金熙，俊浩竟然莫名地吃起醋来，尚美气得简直快要发疯。另一面，尚元实在是见不得金熙为此辞职难过，于是他来到了尚美的面前，他说他已经见过姐姐的主治医师了，姐姐明明婚前就流产了，为什么要诬赖可怜的金熙呢？尚美一见事情曝光，立马表现得可怜楚楚，他请求弟弟不要跟俊浩讲出实情，尚元不想做泯灭良心的事情，他必须要将这事告诉俊浩。美妈一见也跑过来批评儿子，同时还威胁尚元如果讲出实情的话，那么他们的母子情就彻底完了。尚元被气得跑出房间，然而刚一出门就遇到了刚刚归来的俊浩。可怜的原配被心机小三陷害却并不知情，他一直活在痛苦内疚自责中，心机女的弟弟实在是看不下去了，他告诉女人姐姐流产并不是因为他，这只是姐姐陷害他的小手段而已，随后便一五一十地将事情告诉了他。尚元的话让金熙非常气愤，他必须要求尚美向他道歉，于是他气愤地找到了尚美，他说他承受的痛苦尚美也必须要承受一次，他不会立马揭穿尚美，他要让尚美一直活在恐惧和不安中，直到有一天韩俊浩那个渣男知道实情然后甩了尚美，他才会善罢甘休。然而金熙的话并没有吓到心机女，反而让他有些许安慰，只要金熙不说他就可以隐瞒下去。不过眼下当务之急必须让金熙远离尚元，他们母女必须想办法让富家女圣经上位，这样金熙就会知难而退，彻底消失在他们的生活里。虽然办法有了，但他的内心总是惶恐不安。俊浩看出了他的窘态，他安慰尚美不要担心，孩子没有了可以重新怀，只要养好身体他们就可以重新要个孩子。俊浩的话让尚美开心万分，刚跟尚美表白完，他就不由自主地来到了尚元的小店，发现金熙和尚元此时正在有说有笑地谈天说地，他内心嫉妒的小火苗瞬间燃起。당신정말내가하는왕급이맞아？金熙感觉现在的俊浩真是可怜又可恨，尚元希望金熙讲出实情，不要总是被渣男冤枉，然而金熙并不想这样，只要自己问心无愧就可以了。然而恶毒的尚美母女并不了解金熙的用意何在，金熙到底是太善良还是太白痴呢？不过不管怎么样，他们总算是有惊无险地闯过了一关，他希望女儿快点养好身体重新怀孕，没想到两人的谈话竟然被俊浩听到，他终于知道尚美结婚前就流产了，现在为了掩盖事实竟然冤枉可怜的金熙。이왕이렇게된거자네잘못도있으니다털고그냥넘어가。岳母的如意算盘打得响当当，这么大的事情怎么可能说过去就过去，渣男必须要重新考虑一下他和尚美的未来。尚美知道一旦俊浩走出这个房间，那么他们之间就彻底完了，于是哭着请求俊浩的原谅。然而没等俊浩回答，岳母就跑过来斥责他也有错，俊浩被气得当场离去，尚美彻底崩溃了，他哭着问妈妈到底要怎么办才好，妈妈却安慰他说不要怕，现在俊浩可是他朱尚美名正言顺的老公，他让这个男人也跑不远。离开豪宅后，俊浩就来找他的老母亲，他问老妈是不是事先就知道尚美流产的事情，为什么不早点告诉他。贪财的老母亲不敢讲出实情，只能说金熙已经铁了心要离婚，他为了儿子的幸福才隐瞒的，然而儿子根本不相信这样的理由，儿子瞬间就想到了他是为了票票才会这样，可是对方是他的老妈，他又能怎么样呢？随后他又来找金熙，他问女人为什么不讲出实情一直被冤枉，然而金熙早就伤透了心，不想在他身上浪费口舌，他说他并不关心朱尚美的事情，希望俊浩以后不要再来纠缠他，随后便转身离去。与此同时，尚美的电话也打过来，他再次向俊浩道歉，他希望俊浩快点回到他的身边，然而俊浩却不听解释，直接挂了电话。此时他只想重新追回金熙，于是他来找尚元的追求者圣经，他说他有两张音乐会的门票，圣经可以和尚元一起去，顺便增进一下感情，圣经当然愿意，于是迅速打给尚元，然而尚元却拒绝了他，他要和金熙一起去给夏天过生日，所以不能接受圣经的好意。俊浩的计划失败了，很快尚美就知道了这事，于是伤心难过的来酒吧买醉，小混混朱大成再次出现，
她说怀孕的人不能喝酒，尚美直接将流产的事情告诉她，随后又问她到底要怎么办呢。她真的很爱韩俊浩这个男人。朱大成表示每个男人都不一样，像他这样的男人只要给钱就可以了，但是韩俊浩看起来高档些，他不知道这个男人想要什么。随后又问尚美到底爱韩俊浩哪里呢，爱情哪有原因呢，爱了就是爱了。朱大成很失落，毕竟他也曾经爱过这个女人。然而心机女的老母亲却威胁渣男，如果不回家的话就会失去一切。渣男感觉妻子和岳母一个德行，果然是母女，不管怎么样他都需要时间考虑一下和尚美的未来。他现在是不会回到豪宅的，回到家妈妈就将这事告诉了尚美。尚美感觉妈妈总是帮倒忙，妈妈郁闷的快喘不过气来。俊浩此时依然想要重新追回金熙，他告诉金熙他已经从豪宅搬出来了，然而金熙却根本不关心他的事情，他希望男人以后不要再来骚扰他。俊浩不顾金熙的拒绝，直接请求金熙再给他一次机会，他已经知道错了。金熙让他不要再说那些道歉的话，他已经彻底放下这段不堪的过往了，他希望男人也放下，以后他们就是最熟悉的陌生人。俊浩继续纠缠，他说他要和尚美这个心机女离婚，他是被这个女人骗婚才抛弃金熙的。金熙说刚结婚就离婚太荒唐了吧，自己选择的路哭着也要走下去，人生没有回头可言，他也不会再回头，13年的婚姻过去就永远过去了，他不会回头。而尚美也听到了这一切，为了挽回俊浩，他竟然低下了高贵的头跪在了金熙面前。尚美的前心悔过当场打动了俊浩，然而男人无论如何也想不到这只是尚美的即兴表演而已，毫无半点诚意。妈妈得知这事后气愤万分，她无法相信她高贵的女儿竟然像金熙那种低贱的人下跪。然而尚美认为只有这样才能重新挽回俊浩的心，老爸也认为这是尚美最聪明的表现，她是男人也了解男人，只有真心求得原谅才能得到原谅。妈妈却想让金熙为羞辱她的心机女儿付出代价，美爸让她长长脑子。隔天美爸就来向俊浩道歉，他说虽然尚美做了那种不可饶恕的事情，但是如果设身处地地站在他的位置上想想，他当时该有多无助才会做出那样的选择。身为老父亲，他希望俊浩能原谅他的女儿，一辈子就这一次就好。他认识的尚美从来没有向别人下跪过，这次他为了向金熙道歉已经跪下了，这说明他已经反省了自己的错误。俊浩说他也知道尚美为他做了很多牺牲，虽然他还没有完全原谅妻子，但是他会马上搬回家住，老岳父非常感激他。身为老父亲，他终于帮女儿赢取了一次拥有幸福的机会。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美妈听说金熙为上元做了美味的小菜，竟然不顾及财阀夫人的身份撒泼一样的把菜扔在地上，金熙被他的神操作搞蒙了。上元也问妈妈到底为什么要这样做，妈妈质问儿子不知分寸，这个女人可是你姐夫的前妻，现在你竟然引狼入室还要吃这个女人做的东西，难道想和这个女人在一起吗？上元感觉妈妈真的很泼妇，难道只会这样欺负人家吗？如果姐姐当初不抢走俊浩，金熙也不需要来他这种小店打工，难道靠自己的能力吃饭也是错吗？他请妈妈立马离开他的店，他暂时不需要妈妈的指点。儿子开了逐客令，老妈也只能灰溜溜的离开。老妈走后，尚元就向金熙道歉，然而金熙并不想被别人的恶意中伤所左右，他只想过好自己的日子，做好自己的事。美妈回到家就要求女儿以后硬气的过日子。俊浩已经回来了，前面所有的过错都翻页了，以后尚美也不需要在俊浩面前低三下四了。而尚美认为时候还不到，现在必须立马重新要个孩子。随后妈妈就把刚刚在尚元店铺大闹的事情告诉了尚美，尚美认为妈妈做事总是冲动不经过大脑袋，妈妈越是这样搞破坏，俊浩和尚元就会越担心金熙。但妈妈却嘴硬的说她也是因为太担心金熙和尚元发生点什么。尚美感觉圣经真的很没用，连男人的心都抓不住，说的好像她能抓住俊浩的心一样。但不管怎么样，俊浩最终还是回到了豪宅，尚美热烈欢迎老公回家，她以后一定会努力做好为人妻的本分，俊浩不指望她能做好，只要不继续作恶就可以了。尚美满口答应着，内心却依然在算计人。俊浩也有这样的疑虑，他希望尚美暂时不要怀孕，等他们的关系缓和了再说。而尚美此时再次派圣经来找尚元，尚元告诉圣经他已经有了喜欢的人，就是姐夫的前妻王金熙。可怜的妈妈终于接回了梦寐以求的儿子，母子二人总算实现了双向奔赴，此刻他们的内心是幸福的激动的。而尚元为了迎接夏天回家，也为孩子买了漂亮的衣服，还亲手为孩子做了他最爱的披萨，一切就绪后就准备去见夏天。然而圣经却拦住了他的去路，他说他要和尚元约会，尚元哪也不能去。云桑경너자꾸이러면나진짜곤란해。圣经被无情的拒绝后内心很不甘，于是来到豪宅将这事告诉了所有人，
俊浩立马替金熙解释，这让尚美的火药桶再次被引爆。他斥责俊浩没有忘记前妻，俊浩只能不停地解释。然而越描越黑，尚美被他气得差点发疯。俊浩请求尚美给尚元打电话，让他马上滚出金熙娘家，然而尚美却破天荒地拒绝了。与此同时，一个女人找到了尚元，她就是尚元前女友宝拉的闺蜜。尚元立马向闺蜜打听宝拉的下落，然而闺蜜也不知道，她也一直在寻找宝拉。当年宝拉怀了尚元的孩子，尚元妈知道后就来羞辱宝拉，她要求宝拉立马打掉孩子，不然就会使用强硬手段。可怜的宝拉连夜逃走，从此音信全无。可怜的尚元已经找了宝拉六年了，如今终于得知实情，于是他气愤地找到老妈。尚元生气地问他为什么要伤害他心爱的女人和孩子，宝拉肚子里面的孩子是妈妈的亲孙子呀，妈妈为何要残忍地逼迫他？老妈表示宝拉那样穷酸的女人根本配不上他高贵的儿子，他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儿子毁在这样的女人手上。尚元认为妈妈一点也没变，无论是从前还是现在都是一样心狠手辣，他要和妈妈一刀两断，他再也不要见到妈妈。回到店铺，尚元就难过地坐在床上，他的心真的好痛，宝拉母子到底身在何处呢？他好想找到他们。很快尚元就开始行动，与此同时俊浩的同事跟他分享儿子的可爱视频，俊浩瞬间想起了夏天，于是来学校看望孩子。他告诉孩子爸爸不是个好爸爸，因为错误的判断和妈妈分开了，他感觉很对不起儿子，希望儿子能原谅他。小小的孩子其实很爱俊浩这个爸爸，他当然会原谅爸爸。俊浩跟儿子约定以后会经常来看他，没想到父子亲热的场景竟然被尚美发现。他问俊浩刚刚去了哪里，俊浩不敢说出实情，只能撒谎说见朋友。여름이가준호씨친구인가보죠。俊浩解释他只是感觉愧对那个孩子才会去看他。尚美认为俊浩这样总是撒谎见夏天和金熙，他们之间可能再也无法回到从前了。随后尚美便来酒吧买醉，他已经厌倦了现在的生活，现在他眼中的朱大成都比韩俊浩要好上百倍。深夜朱大成便将酩酊大醉的尚美送回了家，没想到正好遇到俊浩，朱大成只能向俊浩道歉，他只是见尚美喝醉了才送她回家。내가다른남자랑이시간까지술먹고들어왔는데전혀질투도안나나봐당신은질투해야합니까뭐라고요这对狗男女如今终于过得一地鸡毛，除了争吵就只剩下争吵。与此同时，尚元终于找到了宝拉的故人，原来宝拉两年前已经去世了，但是他留下了一个儿子，算起来现在已经六岁了。妈妈其实已经在他之前就调查过了，他也知道夏天就是他的孙子，但是他并不想告诉儿子，还故意制造事端让尚元认为宝拉和儿子都死了，随后还假惺惺地向儿子道歉。面对这样的妈妈，尚元无法原谅，他真的很后悔没有一直寻找宝拉，当年只找了几个月就放弃了，他不知道他要如何活下去。此时他的妈妈为了进一步确认夏天就是自己的孙子，还偷偷为夏天和尚元做了亲子鉴定，结果毋庸置疑，夏天就是尚元的亲生儿子。恶毒的女人真不知道要怎么办了，这都是她一手造的孽啊。很快尚美也知道了这事，她认为既然尚元认为儿子死了就当死了处理好了，妈妈感觉女儿太无情，那可是他们家的亲生骨肉呀，妈妈很想把孩子要回来。尚美却坚决不同意，之前夏天是俊浩的养子，现在把夏天带回家，俊浩会不会对这个孩子太过关心而影响他们夫妻关系？妈妈承诺一定不会影响他们，她只是想让她的孙子回家而已。病重中的男人不知眼前的小男孩就是他日思夜念的儿子，儿子用他稚嫩的小手摸着爸爸的额头，儿子的做法让爸爸感觉很欣慰，他让孩子不要担心叔叔没有生病，叔叔只是太过思念死去的亲人而已。夏天说既然这样他就要学会做魔法饼干，然后叔叔就可以快乐起来了。尚元被夏天彻底感动到了，如果儿子还活在世上的话也有这么大了，他想让夏天抱抱他。小小的孩子张开了大大的怀抱，给了叔叔无限温暖，尚元感动得泪流满面。与此同时，尚元的老母亲正在看着夏天的照片傻笑，他感觉他的孙子实在是太可爱了，跟尚元小时候一模一样。尚美希望妈妈管好自己的表情，不要被爸爸和尚元发现，妈妈当然照做，她只希望能快点接回夏天。于是她决定让尚元和圣经快点结婚，然后通过法律手段抢回夏天。俊浩感觉岳母很奇怪，为什么要逼迫小舅子结婚呢？尚美则反问他，难道不希望尚元和圣经结婚吗？俊浩当然巴不得他们快点结婚，这样尚元就不会惦记金熙了，他还有机会。尚美也知道他的想法，两人又为此大吵了一架，他们的婚姻里每天都充斥着火药味，这让俊浩更加怀念与金熙13年甜蜜的婚姻生活。很快俊浩就发现了惊人秘密，他找到了那张亲子报告单，随后他又偷听到妈妈和尚美商量让尚元和善金结婚的事，
很快善金的父母就被请到豪宅，然而上元告诉大人们，他和善金只是普通朋友关系，根本不是男女恋人，更不可能结婚。善金父母感觉受到了极大侮辱，当场拉着女儿气愤离开。即使这样，善金也并不打算放弃。话说韩国女人真的很执着，只要喜欢就生拉硬抢。很快善金又来找金熙，他希望金熙赶快消失在上元的生活里。他真的很爱朱上元这个男人，但上元的心里只有金熙，他认为只有金熙离开上元才能来到他的怀抱。智慧的金熙并不想被这些心机女摆布，他说即使他离开上元，也不一定能爱上善金，因为善金在十几年前就和上元认识了，时至今日都没有发展成恋人关系，所以上元是否爱善金跟他王金熙没有半点关系。即使这样，善金也依然要求金熙离开，金熙不想因为这些理由辞职。善金说金熙的感情真混乱，前夫成了现任的姐夫，这跟不伦恋有什么区别呢？金熙希望他有什么事情跟上元说，他王金熙只是一个无关紧要的局外人，总算是把善金打发掉了。另一面，上元的老母亲依然在盘算着如何顺利迎娶善金，尚美认为没有戏了，上元昨天说了那样绝情的话，善金父母肯定不会同意，妈妈又开始怪尚美，都是他出的坏主意。일이잘못되면다들남탓하게바쁘지。很快尚美就来找善金，善金说上元喜欢上了一个很无语的人，就是姐夫的前妻王金熙。尚美根本看不起金熙，她感觉金熙就是一个自不量力的人，她希望善金不要放弃。善金当然不会放弃，尚美本想将上元爱上金熙的事情告诉俊浩，然而俊浩却说他太自卑，总是幻想金熙为假想敌。两人没聊上三句又吵了起来，然后不欢而散。而金熙并不是没有自知之明之人，他知道自己的条件差，根本配不上上元，于是他刻意的和上元保持距离，他只想和上元保持良好的工作关系，这样也可以方便照顾夏天。而上元也感受到了金熙的心意，于是他给善金打电话问他昨天是不是见金熙了。善金也不隐瞒，他说他只是让金熙辞职离开上元而已。上元一听气愤万分，他问善金到底是他的什么人，竟然来干涉他的私生活，以后他们连朋友都做不成了。话说善金这个女人也是不要脸到极点，被上元拒绝后又来见西妈，她告诉西妈上元就是尚美的弟弟，尚美就是俊浩现任妻子。老母亲一听顿时炸了锅，她要求金熙马上离开上元，即使她是一个善良的人也不行，她毕竟是朱尚美的弟弟。与此同时，尚美正在偷偷翻看俊浩的手机，没想到被俊浩抓了个正着，她感觉尚美已经侵犯了她的隐私权。좋아요뒤진건내가잘못했다지금岳母认为这就是她应该管的事情，俊浩不会又想搞外遇或和前妻私通吧。岳母的话将俊浩伤得体无完肤，他和尚美之间连最基本的信任都没有了，岳母还要来插一脚，他不知道这样的生活他还能坚持多久。老母亲意外得知女儿竟在心机小三弟弟的店里工作，他要求女儿立马辞职，他们家再也不想和那个女人有任何关系了。既然这样，金熙只能向上元提出辞职，干到月底他就离开。上元真的很痛心，随后便来向西妈道歉，他说他很抱歉没有事先把他的身份讲出来，然而西妈此时已经对他讨厌万分，凡是跟朱尚美有关的人他都讨厌，尤其是他的弟弟。既然这样，上元也只能悻悻离去。然而即使这样，善金也不肯放过金熙，他又跑来侮辱金熙，金熙已经受够这些心机女了，他大胆地告诉女人他就是喜欢朱尚元这个男人，怎么了？男未婚女未嫁并不关别人的事。善金说金熙这种就是不伦恋，前夫变姐夫，真是够滑稽。金熙请他说话自重，他从未想过要和上元发生什么，他只是表达他的情感而已，不过只要上元找到合适的员工他就会立马离开。善金认为他只是找个留下来的借口而已。모르는내맘한구석에그거라도핑계삼아상원씨랑좀더일하고싶은마음이있을수도요언니。没想到两人的谈话竟然被俊浩听到，俊浩说金熙简直疯了，竟然爱上了尚美的弟弟。金熙说他也很郁闷，为什么这个男人偏偏是尚美的弟弟。俊浩竟然吃起醋来，他说如果不是尚美的弟弟，金熙是不是考虑要嫁给他？金熙的回答是肯定的，如果不是尚美的弟弟，他们早就是甜蜜的一对了。这话竟然打击到了俊浩，随后他便跪在了金熙的面前，他说他错了，这段时间他很想念金熙和儿子夏天，他拜托金熙一定不要喜欢上元。金熙气得想报警，他真的不想再见到这个龌龊的男人。俊浩随后就死皮赖脸地睡在了金熙家，金熙只能请上元来帮忙把俊浩赶回豪宅，上元不容分说将他拉走，俊浩则不停地说着对不起金熙的话。隔天他又来找金熙，他希望金熙带着儿子去国外躲几年，因为夏天的亲生父亲已经出现，金熙随时都有可能失去儿子的抚养权，金熙才不会相信俊浩的话，除非他能拿出证据。回到家他就紧紧地搂住儿子，
他真的害怕哪天再次失去他。他说从今天起儿子就跟他睡，他们母子永远不分离。而俊浩为了骗金熙离开，回到家就偷走了那份亲子鉴定报告，然后到打印社将朱尚元这个名字改成金志泰，最后拿着改好的亲子鉴定报告来找金熙。但金熙依然不相信他的话，他想见见夏天的亲生父亲。俊浩说这个男人不是金熙能对付的了呢，而且他找夏天的目的也不纯，他只是想把夏天卖掉换钱而已。但金熙依然不相信。俊浩说金熙是否相信跟他没有任何关系，哪怕夏天被抢走跟他也没有关系，他只是好心告知而已。俊浩走后，金熙就望着那份报告发呆，他实在是太担心了。与此同时，尚元也从福利院修女的口中得知，他和宝拉的儿子并没有死，当年福利院着火，但是孩子们当时去郊游了，所有的孩子都毫发无损，只是福利院关门大吉了，孩子们都在他们这里抚养着。很快老会长也知道了这事，全家人都决定寻找亲生骨肉，而妈妈却担心万分，她一定要阻止尚元寻找夏天，她要求姑父帮忙去处理这件事，但善良的姑父不想做这样伤天害理的事情了，妈妈只能请求尚美帮她重新找人做这件事。这时尚元也急匆匆地赶回家中，老父亲想知道当年宝拉怀孕了为什么会突然消失，尚元为了妈妈的面子没有说出实情。尚美见全家人都如此担心孩子竟然吃起醋来，她说就因为尚元是家中长子，他的孩子才会如此受重视，如果他朱尚美也有一个隐藏的孩子的话，爸爸是否也会像现在这样担心。爸爸感觉他简直就是丧心病狂，竟然在俊浩面前说这样的话。晚上尚美又问俊浩的意见，万一尚元的孩子已经被好人家收养了，还有必要接回来吗？俊浩说不应该接回来，就在原来的家庭长大好了。尚美问他这是为了金熙吗？俊浩让他闭嘴，其实尚美说的没错，俊浩一直都想重新追回金熙。第二天一早，他又再次给金熙打电话，催促他快点下决心带夏天离开。然而金熙根本不接受他的假好意，他才不要做这样的事情，他要和夏天的亲生父亲见个面，然后当面请求男人让他来抚养儿子。于是他来福利院请求修女帮他找找夏天的亲生父亲。然而修女也不知道孩子的父亲到底是谁，但他却得到了意外的消息，原来夏天也是从着火的福利院转过来的，夏天和尚元儿子还是同一年出生的。金熙现在是夏天的养母，一旦尚元知道夏天是他亲生儿子的话，他一定会迎娶金熙，他绝不允许老公的前妻嫁给弟弟，他更希望善金嫁给尚元，一旦他们结婚，他就把实情告诉尚元，到时再起诉要回夏天。女人的心机让朱大成都甘拜下风。其实尚美自己都感觉这样做很不妥，一旦尚元知道的话，一定会和妈妈断绝关系，妈妈说这个秘密要保守到死去的那天，但尚美认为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妈妈让他不要废话，赶快派人阻止尚元找到夏天。尚元没有那么容易被阻止，他关了店铺无论花多大代价，他都一定要找到自己的孩子。俊浩却希望尚元不要那么冲动，说不定孩子在世界的某个地方被一群人爱着呢。然而尚元才不想听他的风凉话，没有当过父亲的人永远也不知道一个父亲爱孩子的心，就算孩子现在生活得很好，尚元也一定要亲眼看到才会放手，然后远远地默默地关心他。很快俊浩就派了一个凶神恶煞的酒鬼来吓唬金熙，来人自称是夏天的亲生父亲，他要打官司要回儿子。金熙被吓得差点失了魂，他怎么会将儿子交给这样的人呢？哪怕是亲生父亲也不行。于是他打电话让父亲和弟弟快点来保护他，两个男人很快就赶到，三个人惊慌失措地望着四周。俊浩见把金熙一家吓成这样，内心也很不安，他希望男人下次温柔点。没想到这时尚美走了进来，他问俊浩到底在和谁打电话，俊浩当然不会说出实情，尚美也知道他在撒谎，于是哄骗俊浩先睡觉。待俊浩睡着后，他拿起男人的手机把电话号抄了下来，然后打过去，对方当场讲出实情。尚美于是问俊浩为什么要这样做，俊浩说岳母实在是太过分了，明知道金熙和夏天无法分开，还千方百计地算计金熙抢走夏天。尚美生气地问俊浩为什么总是为金熙着想。俊浩问尚美真的愿意夏天回来吗？夏天之前是他的儿子，是尚美的眼中钉肉中刺，突然间就成了生活在一起的侄子，尚美真的不在意吗？俊浩的话说到了尚美的心坎上，他当然在意。俊浩继续说，既然这样，不如让金熙带着夏天远走高飞，以后大家各过各的日子，互相不干扰。尚美本想同意，然而突然间又想到了什么，他问这是不是俊浩的计谋，先让金熙带着夏天离开，然后再和他朱尚美离婚，最后你们一家三口去国外过幸福的生活。俊浩希望尚美不要总是往坏处想，越是这样越容易心想事成。俊浩的话把尚美吓得呆坐在原地很久。与此同时，尚元则正式停业全力寻找儿子，然而无论走到哪里，
一个骑着小摩托的男人都在跟踪他。很快上元就发现了他，一把抓住他，问他为什么总是跟踪自己。然而朱大成一面否认一面逃跑。上元感觉这个男人很眼熟，但他不想再追下去了。此刻他只想找到儿子的下落，于是又找到了当初提供线索的男人。在他的威逼利诱下，男人终于讲出了实情。在上元找到他之前，已经有人给了他大笔钱，让他按事先编好的故事说，他只是拿钱办事，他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另一面，尚美则一直在回想着俊浩的提议，其实他也认为这是一个两全其美的好办法。당신이금이랑여름이외국으로빼돌릴생각하고있다는거그러고싶으면그래요그럼나도천함한테여름이천함아닌거확밝힐테니까即使这样，尚美也选择相信俊浩，但是他想跟俊浩做个约定，一旦处理完这事，他们就立马重新怀孕，生一个属于他们自己的孩子。虽然俊浩认为跟尚美做约定根本毫无用处，因为尚美从来不会信守承诺，但这次他还是同意了。虽然一群人都在阻止尚元寻找孩子，但他依然不放弃，老父亲也全力支持他，他也会动用所有关系寻找孙子。善晶一见这样，内心很不安，他又跑来向尚元表白。보라내아이를낳았어뭐내가너한테해줄수있는게전혀없으니까面对尚元的坦诚，善晶依然不肯放弃。另一面，俊浩再次派了那个凶神恶煞的男人来吓唬金熙和孩子。这次金熙彻底被吓到了，他当天就订了飞往加拿大的机票，一周后就离开。俊浩也把这事告诉了尚美，他认为他以后再也不需要为金熙费心了，只要全力阻止尚元找到儿子就可以。在金熙离开之前，绝不能让尚元知道实情。新晋女明知道男人有一个私生子，还依然死皮赖脸的要求嫁给人家。她说她会将那个孩子视如己出，好好抚养。然而即使这样，男人也坚决不接受她。她说她从来不爱心机女，更不可能和女人结婚。她让女人趁早知难而退。男人的老母亲让新晋女不要在意男人的话，她会想办法让儿子迎娶她。善晶愿意等她，要一直等到上元回头。很快，上元的老父亲就接到了警察的电话，对方告诉他已经找到那个男人了。警察的话让妈妈和姑父坐立不安，担心万分。妈妈要求姑父赶快给那个人打电话，赶快逃走，他们的计划绝不能被发现。姑父也一样担心，很快便打通了男人的电话，他让男人快点逃，以后就消失在所有人的视线里吧。与此同时，尚元已经找上了门，然而还是来晚了一步，让男人逃之夭夭。但即使这样，尚元也不会放弃。金熙也安慰他不要急，总有一天会和孩子团聚的。与此同时，金熙把即将和夏天去加拿大的事情告诉了他，这让尚元真的很失落。不过他此刻忙着寻找儿子，根本保护不了金熙母子，离开反而安全。这时俊浩的电话也打过来。다음주에캐나다가기로결정했다면어다시연락한일없었으면좋겠다그만끊을게很快金熙就准备好了行李，明天一早他们母子就会远赴他乡。金熙虽然很不舍，但是为了心爱的儿子，他还是愿意这样做。第二天，母子二人便在全家人的不舍中离开了温暖的家。夏天会想念家里的每一位亲人。随后母子二人又来向上元道别，夏天送给叔叔一幅自己亲手画的画，是一家三口手拉手的甜蜜画面。其实孩子的内心很想拥有一个幸福甜蜜的家。上元看到画后很感动，他很想抱抱孩子，如果儿子还在的话应该也这么大了。他说他会珍藏好这幅画的，想念夏天的时候就会看看。这时金熙得知上元的儿子就是在幸福福利院失踪的，其实夏天也是在这个福利院出来的。虽然上元的心一震，但并没有多想。随后金熙便带着儿子赶往机场，而上元也踏上了继续寻找儿子的路。然而这时他从在福利院长大的孩子口中意外得知，夏天来到福利院时的场景和儿子一模一样。他立马意识到夏天可能就是自己的亲生儿子，于是发疯一样的赶往机场。夏天一眼就发现了叔叔，上元也激动地走过来，他希望金熙能把夏天亲生母亲的照片给他看看。当上元看到宝拉抱着夏天的那一刻，他的眼圈红了。누군데요그사람이보라요미안해여름아아저씨가너무너무미안해金熙见此情景就知道俊浩又在欺骗他，于是他让上元看好夏天，他去去就回。其实他是来找俊浩，他生气地问俊浩为什么到了最后还要选择撒谎欺骗，明明知道夏天就是上元的孩子，为什么又要做那些龌龊事骗他们母子离开。而俊浩也终于将所有事情讲出来，包括岳母和尚美是怎么处心积虑阻止上元寻找孩子，又想用法律手段抢走夏天的事情。即使他讲了实情，金熙也认为他这就是犯罪欺诈。俊浩说他这样做都是为了金熙。
이제 나랑 당신이랑 아무 상관없는 사람이니까. 渣男以为游戏人生后还能重新回到原配身边，然而他错了，人生没有回头路。上元望着儿子狼吞虎咽吃饭的样子，欣慰极了。他想为儿子做很多好吃的东西。儿子说妈妈在世的时候一直说爸爸是个很好的人，上元的内心百感交集。从现在起，他再也不会放开儿子的手，他要永远守护他和宝拉的爱情结晶。与此同时，金希又来请求他不要抢走儿子。 儿子就是他的命，他真的无法承受失去儿子的痛。上元说他欠了金希一辈子，也偿还不了的情。他感谢金希一直将夏天视如己出的照顾着，他怎么可能伤害这样善良的金希？金希对上元千恩万谢，上元也对金希感恩戴德。另一面，上元的老母亲还做着让上元迎娶善金的美梦。善金说他志在必得，因为他的竞争对手王金希已经带着儿子去加拿大了。老母亲一听，顿时不乐意了。金希离开可以。 但是不能将他的宝贝孙子一并带走呀，尚美说这一切都是俊浩的安排，夏天回来并不合适，夏天本来是俊浩的儿子，让俊浩以后怎么面对夏天呢？老母亲感觉女儿实在是太自私，尚美却威胁母亲不要惹俊浩，因为她知道妈妈的一切秘密，一旦这些被尚元知道的话，那么妈妈和尚元的母子情就彻底完了。男人意外发现千方百计阻止他寻找儿子的人竟然是妈妈，于是他质问妈妈到底有没有把他当成亲生儿子。 那个孩子可是妈妈的亲孙子呀！妈妈为什么要这么残忍？妈妈只能解释到她也是被迫的，因为金希领养了上元的儿子，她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女婿的前妻嫁给儿子呀。女人一直为自己恶毒的行为做着辩解，然而没人想听她的鬼话。老公让她马上收拾行李走人，她的身边不能留一个连亲生儿子都陷害的恶毒女人。尚美也不停地替妈妈求情，老爸一听就知道她也是参与者。 关键时刻，姑父跪在了地上，承担了所有罪责。即使这样，爸爸也不愿意原谅妈妈。他一把将女人推出豪门，另一面俊浩又不要脸地找到上元，他希望上元就当做什么都不知道，让夏天继续留在京西身边生活。然而，上元不饶他费心，他会守护京西和夏天。渣男一听，顿时气得火冒三丈，但他找不到合适的人发作，只能一个人喝闷酒。 很快，尚美也知道了这事，他对上元的做法并不奇怪，反而对俊浩的过度关注感到愤怒。隔天，上元的会长老爸就找到了他，他希望儿子马上起诉金希，然后把孩子要回来。上元当场拒绝了他，他认为金希是这世上最好的妈妈，他不能擅自剥夺儿子享受母爱。他会想一个让夏天最幸福的生活方式。老父亲真的很无奈，随后他便准备离开。正好遇到金希接夏天归来，老人家一见孙子顿时喜笑颜开。 他很想和孙子单独待上一会，老会长毕竟是夏天的亲生爷爷，金希也不好拒绝。夏天很喜欢爷爷，他把最喜欢的棒棒糖送给了爷爷，爷爷也亲热地拥抱了孙子，场面非常感人。很快，上元就向金希表白，金希认为他这不是爱，是感激。上元说这就是爱，在夏天是他儿子之前，他就已经爱上了金希。金希一时不敢接受，只能快步离开。俊浩这时也走了过来，他希望上元清醒点，知道那个女人是谁吗？ 是你姐夫的前妻，上元非常清醒，他知道那个女人就是被俊浩狠心抛弃的前妻，但是她是夏天最重要的人，也是他朱上元最爱的女人，他们一家三口想要甜蜜的生活下去，这话将俊浩刺激的差点发疯，竟然想动手打上元，上元让他自重，现在念他是姐夫放他一马，如果再敢来犯的话，绝不轻饶。俊浩没有办法，只能去酒吧买醉，深夜他便返回豪宅。 一进门，岳母就骂他是个吃里扒外的东西，为什么要擅作主张将他的孙子送到国外？是不是先把他们偷偷送走，然后自己也跟过去？俊浩气得不想跟岳母交流了。然而尚美不但不批评老妈，还斥责俊浩跟妈妈说话态度不好。俊浩彻底受够这对母女了，真是一丘之貉，有其母必有其女，真是太可怕了。俊浩决绝离去后，尚美又不停地打他的电话。 但俊浩已经不想接了。隔天，美妈就来到了金希的娘家，财大气粗的女人直接递上一沓钱。她要求西妈马上把夏天归还给他们。西爸说很抱歉，夏天不能去他们家。金希一直把这个孩子捧在手心里养着，她不能剥夺金希和夏天的母子情。虽然他们家不是很富裕，但每一个亲人都用心爱着这个孩子，孩子在他们家可以生活得很好。不懂人情世故的美妈才不想听这些善意的劝阻。她扬言不给孩子就打官司。西妈让她省省。 没有上元的支持，他做的一切都是徒劳的。美妈又说人家勾引他的傻儿子，一向温和的西爸都听不下去了，直接下了逐客令。美妈只能灰溜溜的逃走，嘴里还骂人家穷酸。
然而却遇到了金熙。金熙问他为什么要来他的娘家，美妈说他们家和金熙就是孽缘，万千孩子中为什么偏偏领养他们家的孩子，对金熙毫无半点感激之情，有的只是嘲讽和不屑。金熙说夏天虽然不是他亲生的，但是是他用心爱过的孩子。美妈说金熙就是想拉着夏天不放，然后嫁给上元，说着就伸手准备打金熙，幸好这时上元出现了。财阀公子为了迎娶心爱的女人，竟然决定跟原生家庭断绝关系，家人都感觉他疯了。其实他没有疯，他只是想给他可怜的儿子一个幸福的家而已。他要让天上的宝拉放心，妈妈说只要把孩子接回豪宅就可以拥有幸福。上元认为他错了，夏天和金熙早就是真正意义上的母子，哪个孩子被剥夺母爱能拥有幸福？俊浩说那样也不行，金熙是他的前妻，以后没有办法见面。上元表示他愿意脱离这个家单独存在，以后大家互相不见面。其实最最重要的是他爱王金熙这个女人，他愿意为这个女人做任何牺牲。说完这些，上元便决绝地离去。其实最难过的是俊浩，他早就有跟尚美离婚重新追回金熙的打算，现在彻底泡汤了。上元让他跟姐姐好好过，金熙不会回头的。尚美对俊浩的做法非常不爽，两人又为此大吵了一架。如今两人是三天一大吵，两天一小吵，千方百计抢来的爱人，结果却过得一地鸡毛。隔天上元的老父亲又找到了金熙，这个男人虽然比两个女人体面些，还知道口头上感谢一下金熙的付出，但最终要做的事情还是一样，他希望金熙交出夏天。在这物欲横流的社会，终究还是金钱来的实在，如果夏天能回到他们豪门，长大后就是豪门公子，况且上元还是夏天的亲生父亲，他一定会好好抚养的。他希望金熙为了夏天以后的幸福做出让步，上元爱儿子这是毋庸置疑的。此刻他正在跟儿子享受二人世界，两人一起吃着上元亲手做的美食。这时金熙也走了进来，他问上元为什么要狠心跟父母断绝关系。上元说他要守护金熙和夏天，无论是谁都无法阻止，他请金熙也大胆地向前迈一步。俊浩听说这事后又跑来劝上元放弃，现在连爸爸都不同意他和金熙在一起，他和金熙没有未来。上元让他一边去，他的事情不需要韩俊浩这个渣男插手。随后他又来见老父亲，他说他对父亲的做法真的很失望，原来父亲也和妈妈姐姐是一样的人，即使王金熙愿意把夏天送回来，他也坚决不接受，他宁愿放弃夏天的抚养权，也不要让可怜的孩子再次失去母爱。没想到两人的谈话被善金听到，他说上元怎么这么傻，到底怎么找到夏天的，竟然要放弃抚养权。上元不希望他来干涉这事，说完就离开，留下善金独自伤悲。于是他给美妈打电话，告诉女人他已经准备放弃上元了，因为在他看来，上元金熙和夏天才是甜蜜的一家人，他的存在只是一个鸡肋。美妈一听就慌了，她感觉上元简直就是疯了，她必须要阻止儿子，于是开着豪车来到了上元的店铺楼下，正好遇到了金熙刚刚接夏天回来。一见到夏天，她顿时心花怒放，趁金熙离开的空隙，她告诉孙子她是亲生奶奶，上元是亲生爸爸，而金熙就是一个假妈妈，她根本没有生过上元。那个女人非常坏，小小的孩子被她刺激的眼泪都快流出来了，妈妈不是假妈妈，也不是坏人，是宝宝最亲最爱的妈妈。这时西妈走了出来，孩子一把钻进姥姥的怀里，西妈不停地安慰小小的孩子不要害怕，美妈却让孩子来到她的怀抱里，她才是亲奶奶。孩子瞬间被吓哭了，屋外西妈和美妈吵了起来。另一面，金熙为了孩子不受伤害，只能把实情告诉儿子，然后将伤心的孩子紧紧地搂在怀里，而美妈则把气撒到了俊浩身上，她当着俊浩的面把西妈大骂一顿，随后又说她终于明白俊浩为什么会抛弃妻子了，这话简直就是在伤口上撒盐，他真的无法忍受。然而尚美认为都是俊浩的错，这么久了为什么还是不肯放下金熙母子呢？俊浩说天底下就没有这样的岳母，哪壶不开提哪壶，每天这样刺激他。엄마탓할거없어요내앞에서도뻑하면금이얘기하는사람。另一面，会长也在教训美妈，他说老伴年纪这么大了，想法却像一个小孩子，为什么要伤害可怜的夏天？美妈却说现在这种情况他能不告诉孩子实情吗？会长说他在孩子面前诋毁他最爱的妈妈，知道这样会对孩子造成多大的伤害，自私的女人当然不知道，会长拜托他以后做事长长脑子。女人刚刚伤害完孙子又来看望他，本以为孩子会忘记痛苦重新拥抱他，没想到孩子见面就说他是个坏奶奶，妈妈才是世上最好的人。女人见此又假装向孩子道歉，随后又骗孩子去他家，他说妈妈现在就在他家等他。孩子一听便跟奶奶一起去找妈妈，很快孩子便跟奶奶来到了豪宅，孩子很喜欢奶奶家的大房子，奶奶为孩子准备了一桌子美食，孩子开心地吃了起来，
然而此时金熙和尚元正在发疯一样的寻找孩子，很快孩子就发现受骗了，他哭着要回家找妈妈。没有带过孩子的美妈一时不知所措，这时尚元的电话也打了过来。美妈本想骗儿子说不知道，然而孩子却大声地说奶奶坏，他要回家找妈妈。尚元一听，快速和金熙一起跑来接夏天，夏天直接扑到金熙的怀里。金熙问美妈怎么可以这样，美妈也只能说她不是故意的，只是想跟孩子亲近一下而已。尚元代表妈妈向金熙道歉，他希望金熙带孩子去车里等他，他跟妈妈交涉一下。金熙前脚刚走，尚元就埋怨妈妈到底何时才能停止做这样龌龊的事情吗？妈妈只能解释到她只是想孩子，暂时带出来玩一会，马上就会送回去。尚元问他为什么不打个电话说一下呢，妈妈一时无言以对，随后又大言不惭地说她是孩子的亲奶奶，没有权利带走孩子吗？她当然没有权利，只有父母才有这个权利。现在金熙才是法律意义上的妈妈，女人又嘴硬地说她早晚会想办法抢回孩子。屋外俊浩又来纠缠金熙，他要求金熙马上跟他的小舅子划清关系，要么尚元抚养孩子，要么金熙抚养孩子，现在这样算什么？好像他们是一家三口一样。네가뭔데네인생을바짝금일행복하게해준다俊浩醋意浓浓地吼叫着，早知如此何必当初。而熙妈看到女儿和尚元如此相爱又无法在一起，心里很难过，于是她将全家人叫到一起，她说她同意两人在一起共同抚养夏天，为了不被世人戳脊梁骨，她希望一家三口去国外过幸福的生活。幸福来得太突然，尚元和金熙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夏天为此高兴极了，他终于可以和最爱的人生活在一起了。尚元也第一次拥抱了金熙，他以后一定会好好爱金熙，爱夏天，爱这个家的。隔天金熙就来见准公公，他把要和尚元一家三口去国外生活的事情告诉了他。虽然他也知道父母再不远行的道理，但是他们的情况实在是太特殊了。老会长虽然不同意，但也尊重他们的选择。面对公公的善解人意，金熙的内心舒服多了。谁知这时疯狂的俊浩出现了，他一把拉起金熙就走。지금미쳤어어떻게된거아니냐고허락하셨다고상원씨랑나俊浩真的无法接受这样的现实，他不停地劝说金熙不要去。要说渣男就是渣男，你都抛弃人家了，还不让人家重新拥有幸福吗？金熙早就做了决定，不是他这个渣男三言两语就能阻止的。一件要彻底失去金熙，俊浩终于说出了隐藏已久的阴谋。他说他们一家三口去国外生活可以吗？忘记从前，开启全新的幸福生活，只要金熙稍稍等他一下就可以。他会立马和尚美离婚，然后去国外找金熙和夏天。金熙让他不要白日做梦了，俊浩这次坚持不肯放手。他说人活一世，谁都有犯错的时候，他已经知道错了，他现在的每一天都活在痛苦内疚中，他也一直在努力想办法挣脱尚美。就算金熙已经远去，俊浩也表示绝不会放弃他，就算走到天涯海角，他也会追随到底。此时尚美就在不远处泪流满面地看着心爱的男人向前妻表白，他真的无法想象一直爱在骨子里的枕边人竟然会如此对他。随后他便来酒吧买醉，如果不喝点酒他快撑不住了。朱大成则不停地追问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尚美说俊浩即将离他而去。朱大成问他就这么爱俊浩这个渣男吗？尚美也不知道，在这段婚姻里他从未感受过幸福，有的只是不停的争吵和猜疑。他也想过要离婚，但是他做不到，他真的很怕彻底失去俊浩，没有俊浩的日子他不知道要如何度过。一想到俊浩要重新回到金熙身边，他就极度的要发疯。朱大成说俊浩的心已经不在他这了，留下他的人又有何用呢？话说朱大成虽然是一个小混混，但是对人生的见解总是那么独到。女人一听儿子竟然要带着女婿的前妻远走高飞，顿时火冒三丈，然而老公却劝她不要多管闲事，儿孙自有儿孙福，让她去过自己喜欢的生活吧。平时嚣张惯了的女人当然不同意，于是来见熙妈，上来就指责人家想攀上枝头变凤凰。熙妈见她如此不可理喻，也不想和她过多解释，让她有什么话就跟自己的儿子说。美妈当然知道儿子根本说不通，又说金熙就是一个心机女，一直拽着夏天不放，还不是为了嫁给尚元。熙妈实在是听不下去了，只能转身离开。既然无法说服熙妈，她只能硬着头皮来见儿子。她知道儿子的脾气不敢硬刚，只能先向儿子道歉。无论对宝拉还是夏天，她都感觉很抱歉。不过话锋一转，她希望儿子就听她一次，绝不能和金熙在一起。恶毒的女人就是儿子幸福路上的绊脚石，她根本不会为儿子做出让步。既然这样，儿子希望她什么都不要管，留下来吃个饭再走，女人当然不会吃，转身就离开。回到家，她就向老公哭诉养了一个白眼狼，其实她不知道真正的白眼狼是女儿。此时尚美的海王病又犯了，她喝得微醺被朱大成带回了房间，
俊浩发现他一夜未归于是打电话询问，然而这时一个短信发过来了，朱大成将尚美的房间号告诉了他，然后穿着睡衣坐等他的到来。很快俊浩就如约而至，正好和尚美迎面撞到，心机女一时不知所措。这时朱大成从里面走了出来，然而俊浩却非常冷静，他说刚刚收到短信才过来的，丝毫没有激动的表现。朱大成问他是不是太过分了，为什么不挥拳打我，我明明和尚美昨天晚上共度春宵。然而俊浩却认为没有理由。그게무슨말이에요그럴이유가전혀없다는게俊浩的话让尚美难过万分，随后他又来问朱大成为什么要把这事告诉俊浩。朱大成的理由很简单，就是希望他们离婚，他不想再看心爱的女人被渣男折磨得体无完肤了。然而尚美想要的男人只有韩俊浩，他希望朱大成赶快去向俊浩解释，他们昨天晚上什么都没有发生，他们只是单纯的朋友而已。随后更是卑微的跪地请求朱大成的成全，然而朱大成并不想这样，他只希望尚美快点从这段卑微的婚姻里面走出来。尚美则难过的泪流满面，他感觉他已经彻底失去俊浩了。他猜的没错，俊浩此时已经打定主意跟他离婚，然后去纠缠金熙，他绝不能让金熙嫁给尚元。其实美妈也赞成他们离婚，她不希望女儿总是这样痛苦的生活，这段婚姻在她看来是没有未来的，每天能做的只是不断的争吵，连她这个当妈妈的都受够了。然而尚美坚决不肯放开俊浩的手，面对女儿的坚持，妈妈又能有什么办法呢？面对豪门每天争吵不断的生活，金熙和尚元就甜蜜的多。他们带着夏天来到了宝拉的墓前。从宝拉的墓地回来后，他们就约定一生一世在一起，此生绝不辜负，没有谎言。与此同时，俊浩也向尚美提出了离婚，他不想再继续伤害下去了，而尚美则坚决不同意，他不停地解释他和朱大成真的没有发生过任何事。然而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他们之间的问题太多了，总是剪不断理还乱。尚美为了抓住最后一颗救命稻草，只能不停地解释着，他说他那天喝了那么久也都是因为俊浩，俊浩认为尚美总是喜欢把责任推给别人，从来不会反省自己，既然这样这个黑锅他背了。但是他们的关系是时候结束了，尚美说就算是他们离婚，金熙也不会重新接受他，金熙马上就要跟尚元去国外过幸福的生活了。俊浩不劳他费心，如果协商不成他就会提起诉讼，他有太多离婚的证据。尚美问他是为了离婚证据才去酒店的吗，俊浩当场承认就是这样，他最近一直在寻找离婚证据。尚美感觉俊浩太心机，连他朱尚美都甘拜下风，然而两人也只是半斤八两的关系。尚美终于尝到了金熙当年的锥心之痛，妈妈本想去找俊浩算账，然而尚美却希望妈妈不要帮到忙了。这个苦尽甘来的女人竟然被确诊了白血病，她无法接受这样的现实，为什么命运就是不肯放过她呢？明明受了那么多伤害，总算马上就可以拥有幸福，结果老天跟她开了一个这么大的玩笑。她哭得撕心裂肺，她真的很不甘，她不敢把这个坏消息告诉她的家人，她不想打破眼前的一切美好。另一面，俊浩又在催促尚美快点离婚，然而尚美却说等金熙和尚元离开后再去领证。俊浩差点被气疯，他大声地问为什么，尚美说他揣着明白装糊涂，他就是不让俊浩得逞，他朱尚美得不到最爱的人，韩俊浩也别想得到，他认为这样才比较公平。然而老妈却希望尚美早点离婚，这样尚元也不用远走他乡了，他愿意接受王金熙，老公希望他快点闭嘴，不要再伤害孩子们了。其实他的内心和老婆的想法一样，很快妈妈就表达出了自己的想法。然而尚美让妈妈不要再打如意算盘了，她才不会如妈妈的意。此时豪门已经起了内斗，但俊浩此时去意已决，他决定立马搬走。尚美坚决不同意，但爸爸认为搬出去也好，长痛不如短痛，他希望女儿快点结束地狱般的生活。俊浩立马收拾行李准备离开。望着俊浩远去的背影，尚美难过万分。离开豪宅的俊浩立马来找金熙，金熙让他滚远点，他再也不想见到他。俊浩说他已经为了金熙离婚了，他希望金熙能重新接受他。然而金熙却头也不回地离开了，但没走几步就晕倒在马路上。俊浩一见立马将金熙送到医院，医生埋怨家属太不关心病人，都已经病入膏肓了才送过来，随后便将金熙的病情告诉了他。俊浩此时内疚万分，他感觉金熙的病情跟他的伤害有很大关系。此时的男人痛哭流涕泪流满面，然而这一切都来得太晚了，很快金熙便醒了过来，他依然没有告诉家人他的病情。俊浩希望他乖乖留下来治疗，从现在起他负责照顾金熙的一切，如果金熙不听话的话，就会将他的病情告诉所有亲朋好友。然而无论怎么样，金熙都不接受他的好意，他坚持要回家，俊浩只能不停地跟在后面。总算到了家门口，
俊浩不停地叮嘱他一定要早点接受治疗，他的病是可以治愈的，只要配合医生精细就还有希望。没想到俊浩的话竟然被西妈听到，妈妈希望女儿快点去医院接受治疗，但金熙却希望妈妈给她一天时间让她考虑一下。另一面，尚美则把离婚的事情怪到妈妈头上。한서방이혼하겠다는게내탓이다이거니너지금엄마탓없는줄알았어그럼爸爸也埋怨妈妈做事总是不经过大脑，肆意的伤害孩子们的情感。隔天俊浩就离开了尚美家的公司，尚美依然恋恋不舍，她问俊浩到底要怎么样才会原谅她，难道要她下跪求饶吗？俊浩什么都不需要，此刻他只想离婚。离开公司后他就来见上元，他希望上元马上离开京西，以后京西由他来守护。上元当然不会同意，他们马上就会结婚飞往国外过幸福的生活。然而俊浩却认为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了，说完便悻悻离去。他的话让上元感觉怪怪的，随后他便不安地给京西打电话，然而京西却并没有告诉他实情。虽然他此刻正在流鼻血，但依然不想让爱人为他伤心难过。隔天上元的老父亲也知道了京西的病情，于是他要求金熙放手上元和夏天，因为这个病情他知道就算能治好，未来的几年也要经历很多痛苦。他不想让他的儿子和孙子被金熙拖累，豪门的自私被他演绎的淋漓尽致。金熙难过的泪流满面。很快尚美也找上门来，他要求金熙马上跟上元离开韩国，他想让俊浩彻底断了和金熙复合的念头。金熙说他也想快点离开，可是现实已经不允许他这样。너혹시우리집들어와서살생각인거니나지금네가무슨말하는지하나도모르겠다回到家，尚美就质问妈妈为什么要伤害她的感情，为什么会同意尚元和金熙结婚。她告诉妈妈她绝不接受这样的结果，她也不会和俊浩离婚成全别人。妈妈被她搞得一头雾水，于是问美爸到底是怎么回事。美爸一听心中窃喜，金熙终于肯放过尚元和夏天了。美妈夸奖老公干得好，美爸让美妈就当什么都不知道，尤其是不能让尚美知道，尚美一知道肯定又会搞破坏。可怜的女人身患绝症，为了不拖累心爱的财阀公子，她只能向男人提出分手。她给出的理由也很决绝，她说她要跟前夫复合，男人不相信女人会这么绝情，于是苦苦请求女人不要抛弃她，但女人为了她的幸福只能决绝地离去。随后女人便失声痛哭，她不明白这个世界为什么要如此残忍地对她。隔天上元就回到豪宅，她问爸爸妈妈是否有刺激过金熙，为什么她会突然提出分手。爸爸妈妈当然不会告诉她实情，老妈还恬不知耻地问她真的要和金熙分手然后把夏天接回来吗？上元让妈妈快点打消这些可怕的念头，随后便快速离开。老妈感觉真的很伤心，万一她可怜的儿子承受不了这些痛苦怎么办呢？她猜的没错，上元根本无法承受失去金熙的痛，于是来问西妈到底怎么回事。西妈虽然很想说出实情，但最终还是选择尊重女儿的决定，她没有告诉上元实情，她希望上元跟金熙多多沟通。与此同时，尚美又来请求俊浩不要离婚，但俊浩却拒绝了他，因为他现在有重要的事情要做。尚美，금희한테다시돌아가겠다는거요애초부터해서는안될결혼이었고面对俊浩的决绝，尚美无法释怀，他又来问弟弟为什么要和金熙分手。尚元说他从来没有想过要和金熙分手，尚美却说俊浩马上就要和金熙复合了，傻弟弟竟然还蒙在鼓里。尚元根本不相信尚美的鬼话，于是快速跑来金熙家想问个明白。金熙见尚元如此不放弃，只能当面跟他解释，为了让尚元彻底离开，金熙只能说一些伤人心的话。他说他从未爱过尚元，他想要的男人依然是俊浩。尚元则不停地说服他，但金熙只能说一些更伤人的话来让他放弃。回到家，金熙就伤心地痛哭起来，尚元也只能来地摊买醉。俊浩又来刺激他，让他快点放弃金熙，因为这个女人从来都不属于尚元，金熙永远是他韩俊浩的女人。尚元笃定金熙一定是发生了什么事情才会做出这么荒唐的决定。俊浩说不管怎么样，金熙最终都选择了他，以后他会守护王金熙这个女人。俊浩的话让尚元很怀疑，连小混混朱大成都不相信金熙会做出这样的决定。而美妈根本不顾及儿子和女儿的痛苦，又重新燃起了迎娶富家女善金的打算。尚美认为妈妈这就是把自己往死里逼，现在金熙就是为了和俊浩重新在一起才抛弃尚元的。老爸总算没有良心完全泯灭，他让尚美不要瞎猜，金熙那样善良的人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这让全家人都认为他知道实情。关键时刻美妈又来打圆场，她说老公什么都不知道，不过不管怎么样，韩俊浩和王金熙以后都和他们豪门没有半点关系。他让尚美快点离婚，不要总是影响家里的氛围。尚美让妈妈趁早放弃幻想，他死也不会离婚。
然而妈妈才不会与女儿感同身受，很快她就热情洋溢地给善晶打电话，她问善晶要不要和上元重新开始。现在上元已经和金熙分手了，然而善晶不想再做让上元讨厌的事情了，她不会再死皮赖脸地去纠缠这个不爱她的男人。可怜的上元此时再次给金熙打电话，他请求金熙无论如何也要出来跟他见个面，然而病重重的金熙无法面对爱人痛苦的表情，他选择不去。这时下起了大雨，他知道倔强的上元一定在淋雨，终于他还是不忍心，他准备出门去和上元见面，然而终于还是因为体力不支晕倒在了地球上。老爸立马打急救电话将他送到医院，上元也遇到了那辆疾驰而过的救护车，他不知道里面躺的人正是他最爱的金熙。很快金熙便恢复了意识，医生说他已经病入膏肓，必须立马接受治疗。金熙真的很担心可怜的夏天，他希望家人不要告诉孩子事情，就说妈妈去旅游了，他怕孩子接受不了即将失去妈妈的现实。然而这时尚美帝纠缠电话再次打来，希妈让他省省，不要再来打扰生病的人，管好自己的老公。尚美一听便来问婆婆金熙到底得了什么病，一听是白血病，尚美顿时内疚不已，她感觉金熙生了这样的病跟她脱不了干系，此时她内疚万分。另一面俊浩也来到了病房，他希望金熙重新接受他，就让他余生好好的照顾金熙吧。싫어서헤어졌다고생각해그거아닌거알아당신나때문에아픈거니까내가당신낫게할거야俊浩说无论怎么样他都不会放弃金熙，然而刚一走出病房就遇到了尚美。尚美说金熙生这样的病是不是因为他这个小三，俊浩说是因为他们两个人，并不是尚美一个人的错。尚美说他并不希望金熙这样，虽然他很讨厌这个女人，也一直很嫉妒她的美貌。俊浩说既然这样就放手吧，让他去照顾金熙，以弥补他们曾经犯下的过错。내가준호씨나준다고말게요그만。另一面尚元见金熙如此为难也决定放手，只要金熙能幸福就可以，他愿意带着夏天远走他乡。金熙虽然很不舍，但他又有什么办法呢？此刻他身患重病，无法给爱人和孩子幸福，放手是他唯一的选择。很快尚元就办好了去美国的手续，几天后他就会带着夏天离开。而金熙听到这个消息内心五味杂陈，也许这是他此生最后的幸福了吧。俊浩也看出了金熙的心思，他决定成全金熙，于是将生病的消息告诉了尚元。尚元一听直接心疼地跑来医院，他真的很抱歉竟然是最后一个知道金熙生病的人，他甚至有些后怕，万一他离开后金熙有个三长两短，他可能会后悔一辈子。他希望金熙好好治疗，以后就由他来照顾金熙。金熙被他鼓励的再次燃起了生的希望，他一定要勇敢地活下去，余生和老公孩子一起过。另一面尚美也决定放手俊浩，他准备好了离婚协议，只要俊浩签字就可以。两人就这样和平分手，尚美祝福俊浩以后能拥有幸福，俊浩也希望尚美能忘记痛苦再次起航。而尚元也将金熙生病的事情告诉了夏天，小小的孩子哭得稀里哗啦的，来到病房又很懂事的忍住泪水鼓励妈妈，他希望妈妈快点好起来，以后他们一家三口还要去郊游。金熙立马被儿子打动了，他一定会好起来，陪着儿子长大。很快尚元也带着和金熙的结婚证向他走来，以后他就是金熙的监护人了。随后他拿出了准备已久的婚戒，戴上这个戒指就代表一生一世一双人。金熙被感动得一塌糊涂，随后尚美也出现在了金熙的面前，他真的很后悔对金熙做的一切。金熙说他已经放下了，刚开始和俊浩分开时他以为他被全世界抛弃了，所以他怨恨一切，现在想想怨恨解决不了任何问题，只会让自己的身体越来越差。现在他终于想明白了，珍惜拥有的一切，放下一切坏情绪，过好生命里的每一天，就是对自己最大的尊重。他希望尚美也一样，一切都只朝好的方向看，很快美好的生活就会向他走来。尚美哭着问金熙能原谅他吗？经历了这一次生离死别，金熙当然会原谅他。尚美希望金熙早日战胜病魔，就算为了尚元和夏天也一定要好起来。金熙当然会努力，他比任何人都想要活下来。很快金熙就在尚元的照顾下出院，尚元的父母热烈欢迎他们一家三口回家，婆婆建议金熙和尚元来个新婚旅行，把夏天留给他照顾就可以。金熙很感谢婆婆的接纳，于是和尚元来了一个甜蜜的蜜月行。然而中途再次病倒，一度生命垂危，幸好尚元一直不离不弃找到了骨髓捐赠者，金熙这次彻底好起来了，生活总算是恢复了以往的甜蜜。两人又收养了一个女孩名叫秋天，一家四口甜蜜地拍着全家福，这个历经磨难的女人终于拥抱了幸福。而尚美也再次与俊浩相遇，尚美希望还能再次见到俊浩，虽然她现在已经不像当初那样迷恋俊浩，但还是好奇他过得怎么样。而俊浩也不再讨厌尚美，
他希望尚美能重新拥有幸福。就这样，两人匆匆一见，再次分道扬镳。本部韩剧已经更完，请继续关注我，下部更精彩。